果不幸的痘疤产生了，那该如何治疗呢？大家最常听到改善痘疤的治疗莫过于雷射了。那在这边呢，跟大家分享几种类型的案例。首先我们先讨论色素痘疤该如何治疗。在我们这边可以用杏仁酸焕肤、净肤雷射或者是彩冲光，也就是新一代的脉冲光。那这个呢，就是我们先用净肤雷射来治疗。净肤雷射的热能可以破坏皮脂腺的分泌，减少粉刺产生，也可以加速色素代谢。第二张我们就是来用彩冲光来治疗红色痘疤。彩冲光它有相对应的波长，可以针对红色痘疤来做消除。另外它照了痤疮杆菌之后，它会产生一种子植，子植呢就可以间接的达到抑菌杀菌的效果，所以正在长青春痘的人也是可以来做彩冲光的。接下来我们要介绍治疗凹疤型的雷射有哪些。那我们这边可以做的是飞梭、提可梭还有皮秒雷射。那我们飞梭雷射可以分两大类，第一大类是玻璃式的气化雷射，在我们这边是用二氧化碳雷射。第二大类是非玻璃式气化雷射，也就是俗称的二代飞梭。这个案例呢，我们是用了飞梭雷射来治疗它的凹疤。在第一天的时候呢，热效应呢可以去破坏结缔组织，那第二天就开始结成了细沙状的结痂，到了第四天结痂几乎剥落之后，就会产生光滑细致的嫩皮。接下来我要介绍用提可梭来治疗凹疤。提可梭是一种创新的热力点阵皮肤修复系统，它是由以色列跟德国共同研发的专利钛金热点阵科技，借由针状锥体直接接触皮肤，并传导热能到治疗部位，产生玻璃微孔或非玻璃凝结状态，有效地解决颈纹、脖纹、皱纹、妊娠纹，也能改善凹洞、缩小毛孔，突破传统的光电雷射的障碍跟副作用，将治疗的不适感、疼痛感、修复期还有术后的反黑几率都降到最低。接下来我要提到的是皮秒雷射。皮秒雷射它有特殊的震荡效应 LIOB，它可以在真皮层产生空泡状，导致胶原母细胞进来，而间接的改善了凹疤细纹，那同时也可以淡化色素痘疤。那我们可以看到这一张表，我们可以看到从这个第一张第一天的暗沉，逐渐的到了第六天产生了光亮细致的变化。那这一个案例呢，它这边有色素痘疤还有凹疤，那做了皮秒之后呢，我们可以看到它的色素已经改善之外，皮肤也变得比较平坦光滑，那粉刺的部分也改善了很多。那我刚刚有提到一个突发的治疗呢，其实还是有的。那在我们这里呢，可以做类固醇的注射，它可以让组织萎缩，也可以混合肉毒杆菌素抑制胶原母细胞的增生。再接下来，因为我们常会看到它的颜色会呈现红色的，所以在我们这边可以用脉冲光或是染料雷射来施打，那都可以改善泛红的问题。那同时呢，配合针剂的注射呢，三合一的治疗才会达到更好。以上介绍了这么多种治疗痘疤的方法，相信大家也发现皮肤问题不能用佛系对待，不能让痘痘放肆置之不理，不然形成的痘疤那治疗就会变成一条漫漫长路了。那么如果不小心造成的痘疤，也要与医生进一步的讨论，确认自己最合适的治疗方式，及把握关键的黄金治疗期，加快肌肤修复的时间跟速度，减轻负担哦。而治疗痘疤的保养也是不能轻忽的哦，此时的肌肤是非常敏感脆弱，而且容易干燥，要注意不要过度的刺激，比如说我们可以用室温水或温水来洗脸，注意防晒，避免使用刺激性的产品，比如说聚加型的酸类、去角质、含酒精成分的保养品等等，加强肌肤的保湿修复，避免造成反黑的可能。还有可以搭配适当的保湿面膜、修复面膜，加强术后的保湿，使修复更完善。你也有治疗痘疤的辛酸史吗？或者是你想知道其他医美的护肤小知识呢？欢迎底下留言给我们哦。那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